那今天呢，给大家带来我们这个 TG 营销助理的一个接码的功能介绍啊，就是对接这些接码平台的一个功能介绍。首先的话呢，给我们的软件下载下来之后啊，我们单独的给它放到一个文件夹里面，它会自动的释放出这些相关的文件夹啊。然后我们打开我们的这个有米 TG 注册机啊，我们双击打开之后，输入卡密登录。那登录进来呢，感兴趣的小伙伴啊，就可以通过咱们视频下方的链接啊，联系到我的 TG 啊，获取这个测试一下啊。首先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注册机的一个配置啊，这边之前的视频都是有讲的，简单的给大家再介绍一下。之前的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看一下之前的视频啊，注册机的一个基础配置，还有这个模拟器雷电模拟器的基础配置都有讲啊。有没搞懂的也可以通过视频下方的链接啊，找到我的 TG 啊，咨询我这里。首先我们看第一个代例词，我们直接选择这个通用的啊，然后的话呢，以这个格式放进去，一行一个啊，这上面把鼠标放到这上面啊，都会有讲解的。然后模拟器的数量，比方说我们的电脑，看我们的这个电脑的内核来的啊，比如说我们的内核有12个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建议把这个模拟器数量开到一个8个到10个，要留几个核心啊，去运行电脑里面其他的东西。然后注册的轮数，就比如说我们开了10个模拟器，那我们这里填100，那它就是总数会注册1000个号，停止任务了，就会停止任务。每一个模拟器它注册100个，这个数量这里不用管，我们开了几个模拟器啊，就是几个模拟器。然后2级密码可以自己随意更改的。这个接码的超时时长，就是说我们给它设置，如果说有一些码它来的比较慢，我们可以把这个接码时长给它调长一点，在我们设定的范围内，它会判定为接码失败，就会切换到下一个号去自动获取了。还有这个开发者选项，我们选择本地开发者，然后这个开发者的文本也可以联系我获取一下。然后模拟器的种类，我们直接选择雷电模拟器9，然后选择改机方式，在这个选择我们模拟器的路径啊，共享图片的路径，然后 TG 的 APK 啊，还有代理词的 APK， 然后邮箱的类型的话呢，有一个免费邮箱，一个付费邮箱。有时候的话呢，这个免费的邮箱啊，它有可能会接不到码，我们就需要付费邮箱了。付费邮箱的格式呢是邮箱的 API， 然后竖线，在邮箱的名字，还那种接码的 API 嘛，放进就可以。然后还可以选择我们注册的性别啊，随机的或者男或者女，然后中英文，然后这个关闭模拟器选项，我们默认选择关闭且删除就可以了，它会自动的改记。然后还可以修改头像简介啊，是否创建账号的用户名，是否保存 JSON， 然后 JSON 的格式可以选择 API 或者 APT， 然后是否隐藏掉我们这个 JSON 信息里的代理词，是否保存这个直登就 data， 也可以不保存，它就是会自动的授权咱们协议格式，然后我们需要直登的话，再通过协议格式去授权直登就可以了。然后基本上就是这些。还有一个这个是否转手动，就是有时候啊有很低的概率它可能没识别到这个授权的验证码，那它会自动的把模拟器关闭掉，那我们再重新把模拟器打开，号还是会在这个模拟器里面，然后我们手动输入它的号码，授权一下协议，这个号就不会浪费了。记住我们改了所有的选项之后啊，一定要记得点这个确认配置信息啊，我们更新完毕就可以了。那今天主要讲一下我们的这个接码的配置。那首先我们看这个，它有本地 API、SMS、5SM 啊、释放啊、火狐啊，这些都可以。今天主要给大家介绍一下 SMS 的，所有的都有，这里都有直达链接啊，我们点一下，它就会自动跳转到这个平台。这边我已经登了一个号啊。那首先呢，可以看到这个注册机上面，这里是它的 API key。我们把它的这个复制下来，这里有 API， 然后点击生成密钥，它就会发送这个密钥啊到我们的这个电子邮箱里面，账号绑定的这个电子邮箱。那我们点开电子邮箱，它就可以获取到这个 API key 了，这个密钥了，我们把密钥复制进来啊就可以了。
然后的话，最高的价格就是说像，比如 SMS 啊，我们随便看一个，比如说这个土耳其，它这个每个人看的价格都是不一样的啊，因为它是有一个 SMS， 它是有个充值的任务的，比如说你充1000U 啊，充2000U 啊，它的价格都不一样。就拿这个土耳其的打比方，它是2.55的，那比如说它还有很多个，我们找一个比较多的啊，就比如说这俄罗斯，它最低的是3.45，那我们只想接这一个，那我们就在这里输入3.45，然后确认，它就只会获取这个3.45的。如果我们还想接高的，就把价格往高填就可以了。然后它的国家代码在这里啊，也在 API 里面，它不是我们熟知的国家区号，而是它这个平台的国家代码。可以看到它这里俄罗斯0啊，乌克兰1，我们可以直接去搜，我们也可以直接在这里搜索啊，比如我们搜索这个哈萨克斯坦，它就会自动获取出来它的国家的编号，然后我们给编号啊放在这里，点击确认信息啊，这样就配置好了。那今天的这个配置视频就介绍到这里，感兴趣的小伙伴通过视频下方链接联系到我啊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